好，晚安。今天是柯文哲，他被拍到了穿着黄色的这个上衣，鱼贯的走进来。到底在这个过程当中，选在今天来提讯他，是查到了什么新证据吗？观众朋友，因为现在目前的侦办进度大家就在纠结侦查不公开跟到底有涉犯什么事嘛 ？USB 的进度一堆啊，今天周刊又写了七篇啊，好，告诉你说他有被掌握什么，不知道。好，那看起来好像也不是乱写，只是检察官现在不可以跟这个媒体讲这个事情，是因为侦查不公开。可是侦查不公开的事情不代表没有发生。如果真的有下纸条，如果真的有这个 LINE 的内容去跟彭振声说要串证，我们都推给那个都审会。那这个图利的罪嫌是看起来非常危险啊。这个金流的部分目前没有，因为我这人就写嘛，我写说我想要当皇帝，我想要这个上太空，写在那边，最后没有发现，没有金流，没有现金。第四条就是没事的啦，但现在就是纠结在第六条，所以我也常在我们报新闻跟大家讲嘛，第六条的图利看起来非常危险，因为它有很明确的周围部署也都被换掉了嘛，林周明、林清荣，然后这些人都告诉你不行不行，唔汤唔汤，就你又变成是应小微之哈，便当会之请都开启了560到800次。那简单讲了哈，如果能找到金流的话，那很麻烦，那就是第四条10年以上，好违背职务这个收贿罪。但如果没有的话，也不是就没事啊。图利是5年以上啊。当时这个李树德，我们报新闻讲了好几次了，他求刑10年，俊阳哥他是被一审被判9年呢。好，那第二个就是说，这只是第一案啊，金华城啊。嗯哼，目前北市科跟政治现金案都在办啊。李文忠不是，李文忠就是政治现金案，跟这个无关哦。李文忠是转被告200万交保，对不对？开始也在办了。所以我上次跟大家讲，有人听不太懂，这个是金华城。金华城如果说2个月内起诉的话，有机会回家，那要看看他要求要回家，要不要给他交保，说不定还不让他交保。好，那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好了，江哥，你记不记得阿扁？2008年8月15日，他5月的时候开始出这个事，他卸任嘛，然后8月他自己离开那个民进党，11月被上铐。你知道阿扁被关多久吗？他关多久啊？阿扁被关2年哎、欸，他在侦查过程当中一直被关，关2年以后，然后直接给他判刑，然后他就继续关啊。可是这个不是2个月再延一次，最多关4个月吗？观众朋友，因为他是重罪，所以我就算关你1年之后，你被判5年，那你还有4年要做啊。是，所以观众朋友，现在说最好的状况，柯文哲2个月能回家，但最坏的状况就是或许暂时回不了家，因为后面还有4个案子，非常的麻烦。什么单位这么爽啊？政府部门哦，上班时间居然给你席开80桌，直接喝开了耶！酒酣耳热的这个现场，赫然发现了吴英宁大笑干杯的画面。他不是立委落选吗？但是他不怕失业，因为他后来立刻出任了行政院中部办公室的副执行长。上班时间欢乐畅饮，这根本旷靠几？重点是这一顿80桌的饭菜酒水钱花掉了83万，钱从哪里来？我要好好带我们来找答案。好，俊江哥还有帮我的观众朋友，这个要讲清楚了哈。话说从头，这是哪里呢？时间是6月7日，中午的时间，地点呢是在彰化，吃到好好的代志，饮到睡不去，两面你就出代志，这是。农田水利署里面的彰化水利处的水利小组联席会议，你等一下，导播直接放画面，这是联席会议哦，你不要以为是怎么样啊，这是婚宴干嘛的？他真的就在这个婚宴现场开联席会议，有没有开会？有，会议记录当中呢，大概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吧，哈，就是大家开会啊，宣读啊，报告事项，好，然后拿一个小组长讲完之后呢，开始上菜，更气了，太多了，那有一个人叫吴依宁，他又中枪了，哈，因为农田水利会一直都跟他有牵扯，他以前是北农总经理，他也在现场，他为什么在现场？因为他现在是行政院中部办公室的副执行长，所以呢，高官到场了，然后呢，你要知道农田水利署呢，他席开80桌，先跟大家讲。时间地点，中午时间，农田水利署的彰化管理处怎么可以上班时间在那边喝酒？所以这事情被踢爆以后，是有人检举哦。检举了以后呢，跟行政院检举，跟监察院检举以后，一开始还没有处理。所以呢，现在赶快讲说，因为是小组的联席会议，那小组长以外的人为什么来？对，你为什么那么多人开会到现场？我一层一层跟大家抽丝剥茧哦。先把吴英宁部分讲掉，因为吴英宁他当天是行政院中部办公室的副执行长，所以他也沿桌敬酒，他就用嗲掉嘛。好，所以千丝万缕转哦，又是你吴英宁。好，之前。在台北当北农总经理的时候，大家讲说你到底够不够专业？但他后来回彰化去选立委嘛，对，所以其实基本上呢，看起来有一点点在绑桩的感觉。但问题是，这是农田水利署的彰化管理处。那为什么讲到这里，我和对方顿了一下？巨阳哥为什么会有这种参会？因为农田水利会以前不是官派啊，
对，所以以前没有问题，对，现在是中央部会、哦、对，我再讲一次，对，就是因为农田水就他再不来就得等嘛，对吧？台北有流工水利会，对不对？对，在这个收购旁边，我再跟大家讲严格，还有清新水利会在士林，只要有农田要灌溉的地方，就要有水利会。对，那以前又不是官派，那我民选的会长，大概会长丢孙，对，我请大概讲崩，没有错，那有啥问题？你怎么喝我们也不爱你、啊。可是2020后已经改成官派了，那改成官派了以后呢？这些人就是政府机关的成员。那就不可以上班吃饭喝酒。是，第一个我们就讨论了钱花多少钱，83万只开80桌，酒水扣掉一桌大概1万、啊嗯、所以一桌1万在彰化，其实说实在，屏东是中华啊，就是就是也把它算是一个不错的场地，但是也没有到说好，如果是一般我要宴客的话就是这样。但你现在花的是什么？两个字叫公堂，是这个时间叫什么？上班时间。对，然后身份是全部好彰化管理处的人都来。我这里讲要非常注意，为什么？因为彰化管理处就帮你看嘞，把就给给你看啊，你快报新闻啊，快武汉公交丢不丢啊？以前是民选的时候，我们本来就是都会安尼啊，我来开会啊，明天开会了，中昼十分干无啊，大家饮酒者，我们不是公务员啊，但现在已经变成官派了，就变不一样了。第二个，你现在目前用的这83万是根据好这个整个他的这个小组作业经费，但小组作业经费来的又不是小组小组长，你全部彰化管理处的人全都来啦、啊，那怎么办？那些有来的人，他就只好在上班时间有喝酒，对不对？赶快把他改成说那天我是请假，我就直接把后面补假单补上去。所以整个过程变成说，因为你今天用小组长经费来吃应这个餐费、所以呢，非小组长以外的人怎么办？你只能请假。第二个，这个餐会基本上是拿来开会的，有没有开会？他前面还真的开会，有啦，有开半小时会。他前面还真的开会，可是你谁会选一个婚宴会馆开会？你要把公务人力中心，对不对？前面是讲桌，然后呢，中午再带去餐馆，没错，或者是军将哥。便当啊，发便当，发便当啊，那到康啊，就是啊，那就是发便当啊。工人开会哪有可能中午是吃啊？讲刚才邻居，而且上班时间不应该喝酒了。好，伟汉刚刚一直在告诉我们，这个农田水利署的前世今生，他在南宫朱理会，朱理会就是他们。伟汉来告诉我们，这个过去我们认知的农田水利会，那是官罪娘娘，他可是妇道流油的包租公哎、欸，他有地啊。农田水利会哎、欸，我请问一下，台北现在东区啊，好，或新义商圈。寸土寸金，100年前、有这么多房子吗？稻田啊，对，那所以有稻田的话，那你要干嘛？灌溉，灌溉就要有水，水利会就做这个事嘛。所以台北市应该说全台湾第一金鸡母最大的就是流工水利会。流工水利会在哪里？在哪里？搜狗啊。啊！我还去那边看，它其实基本上你知道吗？它的这个地主忠孝复兴的搜狗、哦，这个大搜狗，好，它每一年光是租金就可以拿1亿啊。好，加土地跟房屋可以收到3亿啊，所以呢，这个农田水利会现在变成这个流工管理处了哈。以前是农田水利会是7个嘛，那以后呢，就变成是农田水利署下面的各个处。刚刚我们讲的那个是彰化管理处，对，台北是有2个，另外一个就是七星。七星在士林，士林地方也有农田啊。你看在关渡那边整个很大，有没有？是。所以七星水利会现在变成七星管理处，那个地方哈、啊，包含在内湖的科技啊，还有很多相关园区的那些大楼、都是这个七星管理处他们的资产，一年呢也可以收1.6亿，这边呢可以收到3点多亿，这样加起来一年就是5亿的包租公被动收入、所以你看农田水利会就各自有各自的裁员，因为他们很早就有这些土地了，对不对？但是现在变成官派，变成是公务机关以后呢，赖世宝就讲了啊。因为那时候其实说要立法院有很多纠结，对，就这样的话会怎么样？你就会收为国家所用，千亿的资产全部都进来了、然后呢，你还可以安插事业，因为官派了嘛，就不用选了，所以叫人财两得。好，我要讲一个哈，那谁执政谁就能够指挥嘛。是，所以今天如果换成是国民党执政、或民众党执政了以后，农田水利署也归执政党所管，这样官方很清楚了哈。但为什么当初这样做？当时的那个陈其重，他当副主委的时候，他就在讲，他说为了让那个灌溉的水资源，因为有的地方可能没有在做统一调度，他能够更有效率，所以就把它变成是农田水利署。是，以前是全台17个水利会各自选的哦，所以地方的这一些各自的势力选举的时候都要去拜托的。但也因为这样的关系，刚刚说的那个事情，一般如果是农田水利会，以前是流工会跟七星会的时候，一定讲分的时候，议员还要去，对不对？到厂区那边敬酒拜托，可现在变成公务机关的时候，对不起，上班时间，什么公堂拿来喝酒，就会变成很多问题。所以呢，农田水利会变成农田水利署之后呢，现在目前变成看起来，那谁来当这些官派的官员？除了原本的这些耆老之外，还有新进的人员是指派的。那大家讲说，那你就很多位置可以指派肥猫啦。这个薪水多少钱？11万。那个薪水多少钱？15万。很多的位置就跑出来了。所以呢，现在台北市水利会的会长哦，月薪还不含特别费，有一些东西还要补助干嘛的？基本上，俊强哥就是11万元起跳。是。那还有他们现在基本上我刚讲了那么多的土地跟建筑，土地都是。
几亿几亿的这样的资产，所以农田水利会变成农田水利署之后，就变成了政府可以运用的一个大金库，一个金鸡母。我们天天在这里关注国旅，国旅已经够惨了，台铁再涨上去，国旅会更惨啊！台铁董事会今天开会讨论涨价的方案，北高自强号估计从现在843块，最多会涨到1145块，破千的票价，不怕让已经小红的国旅更雪上加霜吗？讲到国旅就要有特色，我们给您看到少数谨慎很有特色的亮点，行驶在屏东到台东的蓝皮解忧号列车，从299、699，现在涨到了1080。很多网友说，哎，这个价格你怎么让我解忧？难怪台东丹伯郎寄出了一房一晚1000元的补助，到现在还有60%的额度还没有用完呢、啊。好，正像刚才报喜的观众朋友谈到国旅哈，食衣住行的行的部分很重要的一点哈，你必须要让大家能够在旅游过程当中，台湾的旅客国旅北到南，南到北，西到东，东到西，对。国外的观光客来到台湾，怎么到处去玩？其实你以台湾去日本、去韩国就知道了嘛。那我们先讲简单的，台北到高雄，高铁1499块。对。那如果你坐自强号呢？哎，现在很多人讲说，哎，对啊，好久都没坐自强号，对不对？目前这个自强号从台北到高雄的票价是几乎哈没有到一半啊，843啊。那高铁是1499，台铁843，可是时间比较长嘛哈。对。那现在怎么办？台铁讲说，你不能说哈又要马儿跑，又不给马儿吃草，你要给我提升啊！我整个台铁的员工帮后续的维修，所以呢，台铁涨票价，什么所谓30年动涨不动的这个事情，它是必须被改变的。因为新的这个好，这是部长陈世凯上来，他也赞成嘛。他台铁董事会今天就讨论了，我们要调涨。那基本上观众朋友大概会调哈，就是最高不会超过35%啦。那你要知道哦，这个35.6的平均调幅，你要知道，如果是这样子调的话，那我简单讲一个。台北到桃园，我们现在其实是有机场捷运的，对，对不对？对。那以前没有的时候都要坐火车嘛，对。大概台北到桃园是40几块，啊，未来要涨的话就变60。是。但如果你坐捷运的话要100多，对。所以呢还是便宜的，所以台铁不管怎么样，跟高铁比、跟捷运比都会比较便宜。但北高的这个票价现在目前是843，按照这个条幅的公式来比，每一公里大概要涨多少钱的话呢？最高，观众朋友1145。好啊，这个数字你给抓嘞。因为说不定以后高铁要涨啊，它离高铁就近一点的，对不对？1499，那会不会这个字呢？现在看起来不会，因为呢劳资有共识，就是我们毕竟是台铁，对，高铁的票要压在那边，那如果我们不做价格区隔的话，谁要来搭，对不对？对，所以呢，希望最后不是1145，这是公式算啊，对，他是希望最好压在没有破1000，比如说999之类的哈，我不知道，反正到时候再看。台铁要涨价了，可是台铁现在也在哈这个非常斟酌，到底我要涨到什么程度，否则好，那大家消费者又讲说我不搭台铁，那一样没有客源的话，那现在目前的状况好的，第一个是没有办法有这个盈亏自负，他亏钱；第二个呢是表示说买不到票，像花莲的票就很难买，所以你要怎么样去增加班次？台铁的问题很多，现在目前开始要改革。好，拼国旅，我们看到也是在昨天，交通部观光署他邀集了各个地方政府的观光局相关拼观光的首长都来开会，大家来把脉，来给药方。就你来看出给出的药方，一个一个我和大们来看，到底是要拼观光，还是在挡观光啊？因为这个东西其实相对复杂，我一讲观众朋友应该都懂了。刚刚在讲北高的票价是不要太高，不然人家不要，对不对？对。但你看这个有没有？刚刚没有讲到这个屏东的南国哦，慢读节这个蓝皮解忧之旅是。它是完全跟你拼 feel 的，它不是通勤车，是它不是说我要在我上学啊通勤，它是要坐上去以后，我觉得我有文青感受的，所以它的价格就一路从200多、600多，现在要破千了。有的观众说，哎，不要破千吗？这里台北到高雄的时候不能破千，可是这里呢，一下子给你破1080，所以它完全不一样。观光是在观光的吸引力，钱一定会有影响，可是吸引力不代表钱。第一就有吸引力哦，你要有特色，你要好吃，你要好住嘛，所以我在讲食衣住行都要顾到嘛。那台东它就是用钱的部分要吸引你啊，因为东四东三以后花东不是有旅游补助吗？对，如果你一到四的话，是不是可以补1000块？是。那你要知道，俊翔哥答案就在这里啦。现在已经9月，今天已经9月10号了，那整个7、8月过去以后，啊哈，你喝看对吧？我们看扎控，我当然跑去台东啊，我当然去花莲啊，是根本没用完。为什么对不对？根本没用完啊！你平常一到四，哎，很多人暑假根本也没上课，小朋友根本就放假了，应该要去啊。对，没有去嘛，所以不是只有补钱而已。来，观众朋友，现在目前还有57%，所以现在只用了多少？只用了40%，都不到一半呢。对，补助的钱放在那边，来申请的人居然还剩一半，为什么？就表示说你没有把旅游的特色抓出来。所以什么叫特色？好，昨天我们跟大家讲了嘛 ，Bruno Mars 是9月。
七月八月不是放暑假吗？对，大家旅游吧。那开学了没有？观众朋友，你们家小朋友开学开学了吗？那十二月过圣诞节的时候，哎，要跨年，对不对？那中间九月就是旅宿业最青黄不接的一个月，九月像未来盛，七八月才刚玩完而已，对不对？九月是惨淡期，惨淡期有惨淡期的方法，对不对？喝可乐加个柠檬片，对不对？吃辣的再给弄一个甜的，哦，提味。是，哎，吃辣的菜你要加甜，加糖又它特别辣。OK， 所以你就知道，所以啊，高雄就是这样嘛，火星人啊 ，Energy 啦，哈，还有这些演唱会来以后。狼的来啊嘛，你把因素放进去，所以同样道理啦。五月天如果去台中唱，而且一个月放四次的话，他这个补助就结束了，就整个都去了。可是五月天就一个团而已，他不能到处去救观光、啊。那你就要有特色，你就要想出特色，你要去把地方结合。这个地方有什么特色？水往上流，那个地方有孙悟空，这个地方有小肉包，你就会把东西都结在一起了。所以五月天就厉害了。刚刚伟汉已经跟大家讲，不是只有价格，而是 feel 解忧花为什么可以卖破千？它有文青文创风，大家就要来了。那五月天对不对？你要卖破天就找五月天。所以五月天到花东，对啊，五月天到花东我们怎么办呢？想办法要把地方结合嘛。所以你看五月天有什么歌？五月天有将军令，哎，花莲有什么？有将军府嘛，所以呢，五月天到花莲，将军府，跟你讲，看这个来了，就像跟你看这个，看的我都想去，有没有 feel？ 台湾旅游就是要有 feel 啊，看完以后就在那边走一走，喝杯咖啡，我告诉你，又 get， 大家又去了。然后呢，这个七星潭里面有这鹅卵石是吧？零星嗨嗨。对吧？啊，潮来潮往， oh, 对吧？五月天的歌都弄起来，就听那个鹅卵石，哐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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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觉得这次有 feel 了，这知道怎么做，有就不是只有演唱会，就因为五月天你去花东，去了花东以后呢，以后你再去，五月天没有去，然后呢，孙悟空，好，台东这个太原幽谷看台湾猕猴，这有点牵强了，不过反正就是去嘛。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俊相又来了，谢谢大家，是你们的订阅数。加持了我们，让我们在四月六号中午过后破百万了，多不容易！你知道每一天晚上九点到十一点在播的时候，我要盯着直播人数，升还是跌？一觉醒来，我要去看有多少人来点阅。一段时间，你们给了我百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最后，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Come on, come on, come on.